其实很多人都搞错了，天底下没有偶然的事情。你家里的环境，你家里的气场，它会吸引什么，排斥什么，这里面是有道理的。有些动物它不请自来，反而是吉兆，是来给你送好运，特别是送财运的。你把它赶走了，那可真是把财神爷往外推呀。这是什么道理呢？我们慢慢来讲。我们常常讲道法自然，自然界它有它自己的一套运作规律。这些小生命，他们对环境的敏感度有时候比我们人还要高。他们选择到你家来，不是随便来的，一定是你家里有什么东西吸引了他。这个吸引力往往就是一种祥和之气，一种欣欣向荣的能量。这种能量正是我们所说的好风水的一种体现。风水好了，人气旺了，财气自然也就跟着来了。所以当这些小动物选择你家作为落脚点，或者只是短暂拜访，你都要留心，这往往是好事情要发生的预兆。那么具体是哪些动物呢？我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其中，你一定要记住，下次看到它们可千万不要鲁莽行事。我们先来讲第一个，燕子。你看那燕子，它要在你家屋檐下筑巢，哎呀，很多人就嫌它脏，每天叽叽喳喳的，还掉鸟粪，就想把它捅掉，这是不对的。燕子为什么叫吉祥鸟？中国人自古以来就认为燕子是带来吉祥和财富的鸟。你看古时候的人都说燕子来，财运开，燕子不进苦寒门，这是什么道理？燕子它选择筑巢的地方是非常有讲究的，它一定是选择那些环境安稳、通风向阳、所谓长风聚气的好地方。它能够在一个地方安心筑巢，繁衍后代，说明这个地方的气场是稳定和谐的，适合生命成长。换句话说，燕子帮你选了一个好风水呀。它在你家筑巢，就代表你家的人气会越来越旺，家庭会越来越和睦，财运自然也会随之而来。你把它赶走了，不是把好运气赶走了吗？所以如果燕子选择了你家，你应该感到高兴才对。第二个是喜鹊。喜鹊，你听这个名字就知道，它是报喜的鸟。所谓喜鹊，叫好事到。当喜鹊在你家窗前或者院子里的树上喳喳叫的时候，很多人会觉得吵，但是你要知道，喜鹊报喜，这是中国人几千年来的一个共同的认知。他为什么会来报喜？因为他感受到你家里的气场是和谐的，是愉悦的，可能有喜事要发生，比如家里有人要升迁了，或者有什么好消息要来了，他就提前来跟你打个招呼。它是一种感应。喜鹊的灵性是很高的，它能感知到那种积极向上的能量，所以听到喜鹊叫，不要烦躁，应该心存欢喜，说不定好事情马上就要降临了。第三个，我们来讲狗。俗话说，狗来富，猫来起大错。狗是很通人性的动物，也是非常忠诚的。如果有一只狗，它自己跑到你家来，而且赖着不走，这通常被认为是非常吉利的。为什么？因为狗会选择一个它觉得安全、温暖，能够得到善待的家庭。它能够选择你家，说明你家给它的感觉
是安稳可靠的，而且狗的叫声汪汪，谐音旺旺、旺财、旺丁都是好兆头。狗有守护家宅的能力，它到你家来，就好像是来帮你守护财富、守护家人的平安。所以，如果遇到流浪狗自己跑来投靠，有能力的话，不妨收留它。即便是不能收留，给它一点食物或水，友善的对待它，也是在为自己积累福报。你把它赶走了，就可能把即将到来的旺气也赶走。第四个是蝙蝠。哎呀，很多人一看到蝙蝠，觉得它长得不好看，黑乎乎的，在晚上飞来飞去，就觉得害怕，甚至认为它是不祥之物。其实这是大错特错。在中国传统文化里，蝙蝠是非常吉祥的动物。蝙蝠的蝠跟福气的福是同音的，所以蝙蝠飞到家里来，那叫福临门，或者福从天降。你看以前大户人家的窗棂上、家具上、瓷器上都喜欢雕刻蝙蝠的图案，5个蝙蝠在一起就叫五福临门，就是取这个吉祥的寓意。蝙蝠通常在傍晚或夜间活动，它飞到你家里，可能是因为你家里环境比较安静，或者有一些它喜欢吃的昆虫，它帮你吃蚊子、吃害虫，也是在默默的守护你的家。所以如果蝙蝠偶尔飞进你家，不要惊慌，打开窗户让它自己飞出去就好了，千万不要伤害它。伤害了它，就等于把福气挡在了门外。第5个，我们来说说壁虎。壁虎很多人也叫它守宫，因为它经常在墙壁上爬行，守护着家宅。壁虎能够在家中生存，说明家里的环境是相对稳定的，没有什么大的杀气。它在墙壁上爬，帮你吃掉蚊子、苍蝇、飞蛾，这些害虫实际上是在默默的为你家做清洁工作，守护你家里的安宁。而且壁虎的壁跟辟邪的辟声音很接近，虎又象征着勇猛，能够镇宅，所以壁虎在家里也有避祸、保平安、守护家宅的意思。有些地方甚至认为壁虎是益寿，是财富的象征。所以看到壁虎在家里爬，不要去打扰它，更不要伤害它。它在你家，说明你家环境还不错，它才待得住。第6个是蜜蜂。如果蜜蜂到你家来筑巢，哎呀，那更是好事情。蜜蜂是勤劳的象征，它们采百花之蜜，酿造甘甜。蜜蜂到家，象征着甜蜜、富足、家庭和睦。因为蜜蜂是非常讲究团队合作的，一个蜂巢就是一个兴旺的小社会，井然有序。他们选择你家筑巢，说明你家的气场非常好，阳光充足，环境洁净，适合他们安家立业。这意味着你家的人气会越来越旺，家庭关系会更加甜蜜和谐，财源也会像蜂蜜一样源源不断的聚集而来。当然，如果蜂巢的位置确实影响到你的生活，也要想办法妥善处理，最好是请专业人士把它完整的移到安全的地方，而不是简单粗暴的毁掉。你善待它们，这份好运才会长久。第7个，我们说说兔子。当然，兔子自己跑到屋里来的情况可能相对比较少，
但如果它出现在你家院子里，或者在你家附近经常活动，也不要轻易去惊扰它。兔子温顺可爱，性情柔和，象征着善良、敏捷、机智。在中国文化里，兔子也跟月亮、玉兔、捣药、长寿联系在一起，代表了一种祥瑞，它也代表着一种生生不息的生命力。兔子的繁殖能力很强，所以也象征着多子多孙，人丁兴旺。如果兔子愿意亲近你的家，说明你家周围的环境是比较平和安宁的，充满了生机。它的出现可能预示着一些新的机会，或者提醒你要保持一颗纯良平和的心，这样福报才会源源不断。所以你看，这7种动物，燕子、喜鹊、狗、蝙蝠、壁虎、蜜蜂，还有兔子，它们不请自来，很多时候并不是偶然的，它是一种信息的传递，一种能量的感应。我们中国人讲究天人合一，人与自然要和谐相处。当你能够善待这些不速之客，其实就是在培养自己的慈悲心，在改善自己家的气场。气场好了，运气自然就来了。很多人就是太注重眼前的利益，太计较一些小事情，哎呀，这个脏了，那个碍事了，反而把大的福报给挡在了门外。你觉得他脏，你觉得他碍事，你有没有想过他为什么偏偏选择你家？这是什么道理？这背后是有宇宙的智慧在运作的。这些小动物，它们往往比我们更能感受到环境的细微变化。一个地方如果充满了负能量，充满了争吵和不安，它们是不会去的。它们选择你，是因为你家有吸引它们的东西。这个东西就是正能量，就是生气。那这跟财运有什么关系？关系可大了。财运它不是凭空掉下来的，它需要一个好的环境，一个好的土壤。这些吉祥的动物，它们选择你的家，就说明你家的土壤是肥沃的，环境是适宜的，是充满生机的。这是一种因，有了这个因，果自然就会慢慢显现。这个果可能就是你事业顺利了，家庭和睦了，身体健康了，心情愉悦了，这些都是广义上的财富。而当这些都好了，物质上的财富它自然也会随之而来。你去看好了，那些真正有福气的人，他们往往对万事万物都怀着一颗敬畏之心，一颗感恩之心。千万不要小看这些细节，细节里面有大学问。你对这些小生命的态度，反映了你对整个世界的态度。你如果能够以一种开放、包容、感恩的心去对待他们，那你就是在为自己积累福报，就是在畅通你财运的管道。你把它当成朋友，当成一种缘分，它就会给你带来意想不到的惊喜。反过来，如果你一味的驱赶，甚至伤害，那不仅可能赶走了好运，还可能给自己招来一些不必要的麻烦，因为你破坏了那种和谐的能量。